导弹舰艇在海上实弹演习，连发炮火令人触目惊心。这是解放军东部战区在选后隔天发布的最新画面，宣称在台湾周边海空域进行军演。不止海上出现共军恫吓，有军事粉专就指出，15日上午真握中国两架入航直升机假冒民航机出现在台海中线，国军有掌握这样的一个状况。另外根据国防部最新即时军事动态，从15号早上6点到16号早上6点，共侦测到15架次共机、3艘次共舰，另外还有一颗空飘气球。而且新版的共军海空动态示意图取消原本各机型航机图，但新增的共机起飞基地以及共机和台湾本岛距离最近只有62海里。国防部不断的在调整精进我们对于整个海空域动态的一个公布方式，尽量在不影响情资来源的前提之下，让我们的国人了解我们目前所面临的一个状况。共军扰台动作不断，大选过后的两岸关系依旧紧绷不已。